厉害了我的坑，你真是与世无争。你心活你不杀生了，除了你就全是坑。上播团战一炸，结果你就一直骂。我说让你等一下呢，你跟我说句你怕。爸爸，我求求你，快点回到水里。你说就是不一起和他们五个比一比。回头看看水晶，求你快点清兵。让你回家你不听的，输了你说没看清。战绩到了0-9，你说希望还会有。射射发抖跟你走，那你的输出全靠吼。别浪，我们能赢。然后你就一人行，中间飘过你的名字，你的战绩还是零。兄弟，你超了鬼，我们是个打的水。你说你不后悔，狭路相逢就是怼。我们五个打野，是个作业没写，一般人都不了解，那我的心都在滴血。被坑了整整一夜，每次都被团灭，我一定是做了孽，那是个人都在惩戒。站在水晶对面，你却还在收线，信号发了几百遍呢，你说发的好讨厌。问我会不会玩，我说的游戏好难，打天打地打金轮，大哥你就是不跟团。你说摔雨玩的好，一个只鞋都不能少。你说打团别太早，那你的马儿要吃草。金哥踩雪去浪，还让我们跟上。大乔说他玩的棒了，结果跟没去一样。猴子说要偷塔，鲁班说他是个法，亚瑟后期没副甲，是关羽在等他的马。程咬金往塔下蹦，跟塔去比谁更硬，说是男儿的本性呢，然后输赢都是命。后羿反向放大，说对面肯定害怕。赵云一直没说话，是从头到尾一直挂。红蓝 buff 已超神，你们还能算个人。赵忠说他炮太沉，让我们再等下一轮。感谢了我的坑，这么多的小学生，输赢你们都不争的，真是当代活雷锋。谢谢大家能听完这个视频，谢谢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双击评论、留言、加转发，谢谢。每天晚上 YYID 70572，7点不见不散。